有永远有爸爸，就是马来民族跟华人民族在通婚的一个特殊的一个下一代，对啊，分享下一代，这个可以把它再催化起来，但是这个是很好的一个催化点，你这个几个都可以卖点，是不是？这些文化、历史、文物，在另外一方面呢，我们说自然环境里面，人的行为各方面很重要，思想教育很重要，我们要把国民意识很重要，国民意识要教导，第一礼貌问题，对旅客要礼貌，第二呢，怎么样清理自己国家任何的一些不要的垃圾，清理环保意识也很强，这是很重要的。你不然的话，到了某个地方，还有驾车那个司机也要礼貌，有些驾车很粗鲁了。对，你臭兮兮的，你环保意识不强，以后将来人家不会到你这边。这个是很重要的。所以这几个这个东西里面，都是不用花费很多钱的东西。为什么我们今天还不开始去做呢？我们也是这个莫名其妙。这里的就是太多那个部门啊没有协调。请问这个今年你看这个来马来西亚旅游的中国人数会不会减少？今年中国的我看至少会5到10个8%，像你不这样说，就可能的话再做的话不好的话，可能减到10到20也不一定。因为现在我们出境旅游都是比较乱。虽然说一些展览会的时候，它人潮很多，但是问题来讲，购买力是比较弱一点。最近你们不是搞马大那个怎样？而去年比起来，人潮是很多，人潮没有用，那真正他有买票的。买票的时候就是说少到8,000，还没有知道那个数字，还不知道这个数目。现在还在展览还是什么？没有，已经过期了。他们正在调这个东西。OK， 最后问你一个问题：对马来西亚的旅游前景抱着什么看法？我的看法，马来西亚，民族还是不少，有各种民族的那风俗习惯啊，各方面的民俗、历史，也至少几百年的历史。那么还有一些600多年了，600多年历史，还有古物什么之类，还有最重要还有我们的那种自然风光、自然风景，有海岛，还有其他的东西。但最重要，我们是说，这一点呢，就是说我们政策放宽以后，马来西亚的旅游，这样那个要推展一种健康旅游发展，是很有潜能的，是不会输别人很多，而且应该比别人更好才对，因为我们地方够大，比一些国家小国家，我们地方够大，要旅游要跑。其实我们可以做很多生态旅游、文化旅游、宗教旅游，对，还有这个所谓刚才我讲的民宿旅游，很多都可以做嘛，对不对？还有那个很多方面，比如说很多旅游都可以做到灵性旅游啊，就是宗教方面的啦，因为我们什么都有嘛。所以这个是一个主要是政策的问题，好像你讲了，讲来讲去都是政策啊，政策是决定一切的嘛。对，政策要宽松的话，旅游业者也容易做。对，你要扶持旅游业者，比如说减税给他，或者是英包的税是免的，但是澳包的人也做促进的，也应该也给他扶助。所以我觉得很可惜，这次的迷你巴士没有对这个旅游业有一些直接的辅助啊，只是好像在股市方面，它有一些投资，那个跟对你们旅游没有真正直接的影响。好，今天我们非常谢谢蔡硕士来接受我们的访谈。不用客气啊，不用客气。我们下期再见，谢谢。好。